咦，怎么少了一个？多多去哪儿了？你们有看到多多吗？没有看到。糟了！嘟嘟的桶，可是他去哪儿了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啊！救命啊！是嘟嘟，不好，他被海水困在那边的小岛上了。我得呼叫歌德，呼叫歌德。有紧急情况！歌德，嘟嘟被涨潮的海水困在了小岛上。我需要你的帮助。明白了，小巴歌德启动任务。呼呼，车体颜色准备，纳米变形装置启动，小巴歌德开始变身。嘟嘟被海水困住，急需水上救援。海上救援应该选救援艇。最佳的航线。